大家好，我是黄林。今天影片是台版明天即将登场的体操服专武介绍，来看看这两位角色值不值得抽根练。先从体操服有加大的切入开始，常驻角色前卫物理辅助兼输出。我们先从二技开始看，大幅提升自身物攻跟行动速度，持续180秒。每当攻击命中对手时，自身累积一层切入，切入最多可以叠40层。专武后的一技对最近的敌人造成中幅度物理伤害，此伤害根据切入层数增加而提升。当切入跌到40层之后，追加特大提升全体物攻跟物爆的效果，持续12秒。ES 技能开战时提升自身物攻。最后是 UB。对眼前一名敌人造成大幅度物理伤害，当累积40层切入后，追加特大提升我方全体物攻，小幅度提升自身 TP 上升跟物理暴击伤害的效果，持续18秒。专属性是物攻跟物爆，切入的技能释放顺序是开场会放整场唯一一次的二技能，然后普攻，后续循环是一次一技两次普攻。学员技切入是个比较慢热的战战角色，在日版登场4个月后，唯一有亮眼表现的是日版4月4、5阶段的武王金牛。这只金牛麻烦的地方在于，日版前期大部分的作业都是超载配可刀，只适合打半血以上的金牛。如果有人调皮把金牛打到半血以下，就蛮容易卡王的。到了后面几天才有几刀没有用超载配可的队伍出现。金牛手动跟半自动最高伤害队伍都是现在画面上这个组合，手动伤害约3500万，半自动伤害约3100万。不打这一刀的话，下一刀的半自动伤害就落在2700万左右了。这刀手动是用四星的，半自动是用五星的。那么值不值得为了打金牛抽切入，或是为了打这刀升星升专武呢？如果超载配可跟圣诞秋奶都有，那手动大概可以打个3300万以上，半自动大概是2700万左右，跟用圣学技切入的差距没有到很大啦，我觉得还好。不太建议为了这一刀去抽圣学技切入，除非你赚很多。所以我的评价是，战略战玩家赚够可以抽，不够就 pass。还没满等的新手跟竞技场玩家有爱再抽。至于如果是之前有歪到三星的，建不建议为了这一刀升到四五星开专打金牛呢？我也不太建议，至少我自己是不想升啦，不太想把觅食花在这里。反正一个战队有30个人，应该会至少有几位四星开专跟五星开专，到时候呢想打可以考虑借脚打这一刀，到时候另外两刀出法刀。我有看了一下日版四月战略战1234王法队表现都非常的亮眼，所以呢想要出二法一物借个切入应该还是做得到的。接着是圣学技克罗伊，常驻角色前卫破防兼输出。专武后的一技能自身中幅度提升物攻，持续180秒。对眼前一名敌人大幅度降低物防，持续18秒。然后克罗伊每对敌人造成13次伤害，就会恢复自身 TP 1000。二技能对眼前一名敌人造成中幅度物理伤害。ES 技能开战时提升自身物攻。最后是 UB。对眼前一名敌人造成大幅度物理伤害，并大幅度提升自身物攻，持续180秒。克罗伊的专属性是物攻跟物爆，技能释放顺序是开场一技，后续循环我就打在画面上啦。克罗伊有专武之后，破防跟输出能力都大幅增强了。破防部分，大部分时间是可以提供将近300的破防量，偶尔会跌到两层。而输出方面，克罗伊 UB 次数会变得非常频繁，放 UB 的次数跟吉塔差不多。不过比较可惜的是，克罗伊需要叠物攻，在物攻叠上去之前 ，UB 的伤害量有点感人。增益不够的话，根本摸不到大伤盾。克罗伊在伤害方面没有到很惊天动地的程度，不过在破防角色中已经可以算是很强的了。增益够的话，有机会达到千万等级的伤害量。克罗伊在日版5月3王有不错的表现，物理队手动伤害最高的队伍约3800万，自动部分呢则是配合超载配可约3400万，是半自动里伤害最高的刀，
其他四五阶段完整刀就比较没有什么亮眼表现了，偶尔会看到有人用啦，只是就不是最高伤害，甚至也不是次高伤害。不过克洛伊在 BOSS 防御比较低的三阶段还是蛮好用的，低阶段蛮常看到的。另外五月三王除了物理刀之外也有法刀，手动法队伤害最高是4900万左右，比物理队高蛮多的，半自动则是约2900万，比物理队低，不过差距我个人觉得还可以接受啦。补偿刀的部分呢，克洛伊出动就能破防将近300，还不错，可惜后面的时空旅行骑也是出动就有差不多的破防量，外加物攻增益，所以呢后续克洛伊在补偿刀不是很热门。总之长腿克洛伊站在玩家赚够可以抽来玩，不够就 pass，竞技场玩家跟海绵版等的新手有爱再抽。 OK， 以上就是这次影片的全部内容啦，喜欢的影片可以点喜欢订阅并分享，然后要开启订阅旁边的小铃铛才能第一时间收到本频道的通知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見ていてください。ホールオブギルド。宝石ピアエリー。